太刺激了，人性的另一面究竟是要被揭开，还是在金钱的利诱下被隐藏？在你生活周遭的他是否就是最了解你的人？而他的想法你又真的知道吗？第七题相当的紧张，来，请看题目。第七题，你和你的另一半发生亲密行为，会选择下列哪一种避孕方式？戴保险套、体外、算安全期、吃避孕药。室友，室友，室友，来，三周室友考虑。我觉得是一啊。三周就是你啊，正常。你觉得是几？室友他是都体外的。不是啦，不要乱讲啦。那我们，然后我不知道他会不会因为面子，然后他不讲实话。他会因为面子，然后说，哎，他是戴保险。你觉得没有？不是我，他为了教育大众会讲一。我不会，不会，不会，我不会讲。我觉得他可能不会讲实话。我会讲实话啊，所以对不对？我们三位讨论相当激烈，因为三万变三十万。五秒钟，五秒钟。他，你觉得他会不讲实话？我觉得他会讲实话，我叫他放轻松的度过这一切。发抖，天哪！各位不轻松啊。三十万，给我一个最后痛快，到底可不可以把我们桌面上三十万全部带走？给我个答案，最后的五秒。是三，是，不是三啊？一起讲。体外，不是啦。体外。请你们看答案。他选择的是。吃避孕药，骗人！你骗人！你骗人！啊！可以放卡古出来吗？我们要对视。来，我们把卡古请到现场来，欢迎卡古。看他要说什么。光俊，拜托，哎，你在干嘛？陈俊博，陈忠。不是体外啊，没错啊。想问一下，哎，你们刚刚讲说外，我有没有在讲说谎这事情？这个选项是刚才三个选项里面没有的，所以本来就是没有的，所以我才选一个我最有可能，因为我跟你讲过那件事情。好，所以今天很可惜啊，哇，三万块奖金本来可以变三十万的挑战呢，没有办法成功。但是最好的机制就是你们获得了我们的卫冕权十次。S5 的 Turbo 顶级轿车会让你们开回家的，好不好？好，谢谢我们今天的六小福，谢谢，再接再厉，谢谢我们神奇女孩，谢谢。好，当然谢谢观众朋友们对我们节目的支持，收看华视的超级制作，我们的益智综艺节目，别忘了每个礼拜一到礼拜五晚上9点整准时收看我们的财神向前冲，谢谢，谢谢，谢谢，来了，分钱，分钱了，分钱了。